要說當今世界上最昂貴的武装直升機，歐洲联合研制的虎式直升機絕对榜上有名。它背靠大名鼎鼎的空客集团，號稱集全歐洲的尖端科技於一身。在它剛剛問世的那個年代，它被宣傳為對標阿帕奇，是未來戰場上真正的空中霸主。為此，澳大利亞軍方斥資20億元採購，甚至不惜等了它12年。然而，當虎式直升機真正到貨了，卻立刻被澳大利亞塞到機庫裡，一直沒上戰場，甚至在2025年宣布提前退役。那麼問題來了，這款號稱對標阿帕奇的武裝直升機，為什麼在澳大利亞遇冷？它到底能不能對標阿帕奇？它又能不能給烏克蘭的戰局帶來變化？今天，火力軍就和大家好好聊一聊虎式武裝直升機。要回答這些問題，我們先來看一下虎式直升機在澳大利亞遇到了什麼。這款代號為 ARH 的直升機，全稱是武裝偵察直升機。它的天職就是充當陸軍的眼睛和獠牙。在澳大利亞軍隊最繁忙的那個年代，也就是阿富汗和伊拉克戰爭期間，澳洲的特種部队和常規步兵在荒漠和山區裡苦戰，他們迫切需要空中的火力支援。而這個時候，澳大利亞的盟友們在幹什麼？法國和德國同樣裝備了虎式直升機，他們的飛機在阿富汗掩護車隊，在利比亞突襲目標。那麼，澳大利亞的虎式在哪裡？答案是他們在達爾文的羅伯遜兵營裡。哪怕是在戰爭最焦灼的時候，作為澳洲陸軍唯一的武裝攻擊平台，他都沒有去過前線一次，徹底淪為了戰爭的旁觀者。這是因為指揮官不想用嗎？並非如此，是他們不敢用。根據國防部後來的解密報告，軍方根本不信任這款直升機。首先是不信它的安全性。根據澳大利亞軍方的說法，這架飛機的敵我識別系統存在嚴重缺陷，這意味着如果把它派到混亂的戰區，它可能識別不了敵人，甚至可能痛擊友軍。其次是不信它的出勤率，這也是最讓地勤人員絕望的一點。在很長一段時間裡，整個虎式直升机机隊的平均可使用率只有 50%， 也就是說，如果有8架飛機，只有4架能飛。而在某些極端情況下，只有 3.5 架飛機處於待命狀態。你能想象嗎？一個國家級的武装直升機机隊，真正能拉出去打仗的，竟然湊不出一個满编小隊。一支隨時可能趴窩，連自己都保護不了的機隊，怎麼可能去保護地面上的士兵？這就是為什麼儘管它號稱匹敵阿帕奇，卻在澳大利亞長達10幾年的海外戰爭中，只能在澳洲的機庫裡乾看着。那麼問題來了，澳大利亞軍方又不傻，為什麼會花大價錢買這麼個不靠譜的玩意兒？德法也裝備了虎式直升機，為什麼沒聽到類似的抱怨？這就要從澳大利亞採購這架直升機的合同說起了。把時間撥回2001年，當時的澳大利亞國防部啟動了一個代號為 AIR-87 的採購項目。項目的目標很明確，就是要淘汰老舊的直升機，買一款新的、先進的、能打仗的裝備。當時澳大利亞軍方的想法是，買別人已經設計好、驗證過的成熟產品，拿來就能用，力求將風險降到最低。為了貫徹這個方針，政府甚至要求國防部在2001年年底前必須簽合同，並計劃在2004年就讓飛機投入服役。而虎式直升機就是澳大利亞軍方最終選中的目標。為什麼選它？因為從當初的數據來看，虎式直升機可太好用了。這種直升機它機身的 80% 由碳纖維和凱夫拉防彈材料構成，這種材料就意味着它的整體重量高不了。事實也是這樣，虎式直升機全身只有6噸重，比阿帕奇輕了足足 40%。 這種極致的輕量化賦予了它驚人的機動性。而且這種複合材料機身自帶隱身 buff， 它對雷達波的反射面積極小，再加上它特殊的窄機身設計，從正面看過去它只有1米多寬，在雷達屏幕上它可能比一只大鳥大不了多少。同時它還擁有着在當時看來最先进的天眼，也就是安裝在旋翼頂端的奧西里斯微顶瞄準具。之前的武装直升机瞄準設備通常掛在機頭下面，這就意味着如果想觀察敌人，就必須把整個機頭都探出掩體，這時候也把自己暴露在了敌人的火力之下。但虎式不需要，它的眼睛长在頭頂上，這就好比潛艇的潛望鏡。在戰場上，虎式可以把整個機身藏在樹林或者山脊線後面，只露出旋翼頂端那個小小的攝像頭，悄無聲息地鎖定敵人，然後突然躍起發射導彈，打完就跑。從上述表現来看，這架直升機很完美，对吧？但是有一個問題，那就是這架直升機還沒被造出來。事實上，2001年12月澳大利亞簽合同的時候，
虎式直升機在他的老家歐洲甚至都還沒有正式服役。法國和德國要在2年後的2003年才開始正式接受這款飛機。也就是說，澳大利亞軍方心心念念的成熟款直升機其實並沒有經過驗證。這意味着什麼？意味着澳大利亞以為自己買的是量產車，結果簽單的時候才發現買的是還在測試場跑圈的概念車。澳大利亞實際上成了這款複雜武器系統的首批小白鼠。這直接導致原本計劃11億澳元搞定的採購計劃，最後預算成本飆升到了20.3億。原本計劃2004年服役，結果直到2016年才宣布具備完全作戰能力，晚了整整12年。而且最諷刺的是，即使到了2016年，這個所謂的完全作戰能力也是帶病上崗。審計報告顯示，當驗收通過時，這架飛機身上還有76項已知缺陷沒修好，甚至連海上作戰能力這一項都被強行砍掉了。但如果僅僅是時間拖了，那也就算了。畢竟澳大利亞軍隊除了在阿富汗和伊拉克這些地方打治安戰，也沒參與過大規模对抗，也不是特別迫切的需要一款武裝直升機。可澳大利亞人接下來的操作才是真正的災難之源，那就是特供版。澳大利亞陸軍雖然買的是歐洲的飛機，但他們想要美國的火力，他們堅持要把美軍的海爾法导彈整合到這架歐洲的機身上。不僅如此，他們還採用了不同於法德版本的升級版 MTR390 發動機，搞出了一個全球獨一份的澳洲特供版虎式。而這就造成了一個極度尷尬的局面，這架飛機既不完全屬於歐洲體系，也不屬於美國體系，它成了一個徹頭徹尾的後勤孤兒。這就是為什麼法德用的好好的，澳大利亞卻玩不轉的原因。一方面是強行修改原来的設計，使得可靠性下降；另一方面，特供版的零件維修必須要運回歐洲。想想看，如果法國人的虎式壞了，工厂就在隔壁，隔2天就能修好。但如果澳大利亞的虎式壞了呢？尤其是那個娇貴的發動機，一旦出故障，那必須得拆下來，漂洋過海運回半個地球之外的歐洲去修，修好後再運回來。這一來一回，幾個月就過去了。這就是為什麼我們在前面說，澳大利亞的機隊常年只有 3.5 架能飛，因為剩下的大部分飛機不是在修，就是在等零件的路上。這哪裡是買武器啊？這簡直就是買了個祖宗。更要命的是，虎式直升機設計的時候說要對標阿帕奇，但是設計完了一看，你一個中型直升機，憑什麼去對標阿帕奇這個重型直升機啊？憑你空客臉皮厚嗎？這就導致了虎式在全球軍火貿易中銷量低迷。除了德法外，就只有澳大利亞和西班牙2個冤大頭買了這款直升機，而且購買的數量也少得可憐。法國好歹還有3個團的裝備，德國就只裝備了1個團，還在2023年退役了。到這裡就有人要問了，為什麼虎式直升機誕生之初運用了這麼多新技術，結果在軍火市場上不受歡迎呢？這就不得不提法德的100年友誼了。虎式直升機說是法德聯合研制的結晶，但在實際執行中就變成了法德之間的決鬥場。法國人說，我要一款輕型的能護航的带机炮的直升機。德國人說，我要一款重型的專門打坦克的带反坦克导彈的直升機。在歐洲，為了政治平衡，設計師們不得不做出一個讓後勤部門掉光頭髮的決定，造個法國型號，再造個德國型號。結果就是，雖然都叫虎式，但法國版和德國版在核心配置上竟然是不通用的。法國版有机炮，德國版沒機炮；法國版用一套火控，德國版用另一套。這就導致了一個致命的後果，無法形成規模效應。本來產量就少，還要拆分成好幾個子型號，每一條生產線的成本都居高不下。這就解釋了為什麼虎式一個中型直升機單價會比重型直升機阿帕奇還貴。哪個海外買家看到這種情況不傻眼呀？而且這種症狀僅僅存在於虎式身上，那充其量也就是一次小小的失誤，對法德來說問題不大。但超出人們預期的是，這種症狀就像一個幽靈，盤旋在歐洲幾乎所有的聯合研發項目上。從 NH90 直升機到 A400M 運輸機，再到颱風戰鬥機，無一例外都陷入了超支、延期、故障多的怪圈。那麼是為什麼呢？這是因為歐洲的軍工項目首先考慮的不是好不好用，而是分得匀不匀，這叫做工作份額。為了照顧各國的面子和就業率，飛機的機翼必須在英國造，機身必須在德國造，雷達必須在意大利造，最後的組裝必須在法國。不管這樣做是不是最經濟、最科學的，反正大家都要分一杯羹。這種讓所有國家都有參與感的分工方式，造出來的武器往往是妥協的產物。它們精美、複雜，充滿了歐洲人的巧思，但卻極其脆弱。
一旦離開了歐洲那個精心呵護的溫室，一旦沒有了原廠工程師的貼身伺候，到了澳大利亞這種粗獷的環境，或者到了真正的絞肉機戰場上，他們就會立刻引發出各種症狀。所以，虎視在國際市場上的慘敗，不僅僅是產品的失敗，更是歐洲聯合的挫折。這也就導致虎視直升機的利潤無法覆蓋研發成本，單機價格飆升。同時，澳大利亞還專門搞了一個特供版，更沒有零件維護了。不僅如此，因為從下單到收貨之間的時間實在太長了，長到戰爭的形態發生了重大改變，虎視直升機還沒來得及形成戰鬥力就開始落後了。而徹底宣判虎視死刑的，則是無人機協同技術，這是現代武裝直升機的分水嶺。我們看看它所謂的對標對象阿帕奇。阿帕奇現在的角色已經不僅僅是一架直升機了，它是一個無人機母艦。阿帕奇的飛行員可以在座艙裡直接接管戰場上的無人機探路，鎖定目標，甚至直接控制無人機發射導彈。他根本不需要自己去冒險，躲在山後面動动手指，就能讓無人機把對面的防空雷達給端了。反觀澳大利亞的虎视呢，即使到了2016年，它依然停留在肉眼所敌的古典時代。飛行員必須把直升机飞到前線，冒着被便携式防空導彈擊落的風險，用頭頂的那個攝像頭去尋找敵人。面對這樣一個囤金巨獸，澳大利亞國防部終於做出了一個遲到但正確的決定，那就是止損。在被虎視折磨了近20年後，澳大利亞軍方徹底放棄了治療，他們拒絕了空客提出的表面上是為了澳軍好，實際上是再圈一波錢的中期升級方案，轉而啟動了代號為 LAND-4503 的替代項目。這一次，他們不再追求什麼歐洲高科技，不再搞什麼特供版，而是直接找到了美國人，簽下了一筆大单，購買29架 H-64E 阿帕奇衛士。為什麼要換阿帕奇？理由簡單的令人發指，因為它紙面數據不如虎視直升機，但它最起碼能用啊。雖然在紙面參數上，阿帕奇的航程不如虎視，甚至機動性也就半斤八兩，但在现代戰爭最看重的兩個指標上，阿帕奇對虎視構成了降維打擊。第一個指標是錢。根據澳大利亞國防部公開數據，虎視直升機每飛行小時的成本一度飆升到了30335澳元，而成熟的阿帕奇呢，雖然也不便宜，但它的維護成本遠低於這個數字。更重要的是，阿帕奇的零件滿世界都是，美軍的倉庫裡堆積如山，根本不需要像伺候虎視那樣為了一個螺絲釘等上3個月。第二個指標是能否接入數據鏈，這也是虎視最致命的軟肋。作為一款歐洲飛機，虎視無法接入美軍的 Link16 數據鏈，這意味着什麼？意味着在未來的印太戰場上，當澳大利亞的 F-35 戰機、E-7預警機都在用高速網絡共享數據時，虎視直升機就像個拿着大哥大的原始人，既聽不到隊友的指揮，也傳不回偵察的畫面。在信息化戰場上，這就等於瞎子和聾子。所以換裝阿帕奇不僅是換了一架飛機，更是讓澳大利亞陸軍航空兵重新連上了網。那麼問題來了，隨着阿帕奇即將入主，這22架被澳大利亞人嫌棄的虎視直升機，真的要變成廢鐵被埋進土裡嗎？就在這個時候，一個意想不到的買家出現了，那正是奮戰在一線的烏克蘭。烏克蘭政府正式向澳大利亞提出請求，希望接手這批退役的虎視直升機。或許會有朋友問了，都知道這玩意兒不好用，還買它幹什麼？這不是找罪受嗎？澳大利亞自己都玩不轉的破爛，給烏克蘭有什麼用？但是大家別忘了，虎視在澳大利亞最大的死穴是什麼？是距離，因為離歐洲太遠，修起來太慢。可是烏克蘭在哪裡啊？就在法德旁邊。對於澳大利亞來說是天堑的後勤距離，對於烏克蘭來說就是出門左轉的事兒。如果這批飛機部署在烏克蘭，就算出了什麼問題，直接拉到鄰國波蘭或者德國的空客工廠，幾天就能修好，重返戰場。而且虎視那门30毫米的机炮和它攜帶的制导火箭，雖然打坦克可能費勁，但用來攔截俄羅斯的自殺式無人機簡直是專業對口。所以這可能是國防採購史上最大的黑色幽默。這批在澳大利亞被罵成廢鐵的直升機之所以失敗，僅僅是因為它放錯了地方。一旦把它放回歐洲的戰場，它或許真的能找回屬於老虎的尊嚴。這就是虎视直升機在澳大利亞10幾年如一日的爬窩之旅。從最開始的採購謊言到後來不斷延期，虎視直升機的遭遇充分說明了，在現代戰爭中，先進並非第一需求，穩定和可靠才是。好了，評論區的各位還知道哪些法德聯合研制出來的中看不中用的奇怪裝備？歡迎在評論區討論。如果你喜歡這期視頻，歡迎點讚關注。我是火力軍，我們下期再見。